这是哈搓搓，傻乎乎的意思，像个舔狗一样呼之即来，有时候甚至不是来讨饭的，只是想求个摸摸。而喜欢被摸是因为它有严重的口炎，不能像其他猫咪一样给自己梳理毛发。但前几天老张教它的时候，发现它后面跟着别的男人。吃饭了快！跟了一个炯炯，完了，炯炯是说他才会跟他。没办法，我们只好把它带到了医院。看看啊，哦，没事没事啊，看得不清楚，但是能够看到心跳。你看动了，哎呀，但是还小。他的话，我跟你讲，我可能还真的建议你直接做。他的营养不好，就会小孩的营养不好。他不会带小猫咪，他之前生过一个都没活。我们以后不生小猫咪了哈。上一次带猫猫做孕检，大家都在开心的说有几只小猫，而这一次只能提前终止妊娠。还好手术顺利，以后再也不用吃生育的苦了。呀，剪成了高开叉呀！你好烦！哎呀，有口炎的小孩子你还怀孕？你怀啥呀？你怀？他的牙得拔啊，得拔呀！得拔，牙都保不住了。牙龈萎缩了。全口拔。全口拔，它下面的犬齿也有问题的。你吃那种很酸的水果，吃多了之后牙不是会酸嘛？牙酸了之后给了你一个黄豆，然后你想一下牙神经的敏感程度，然后它就会更疼。所以这个是当它没有办法去缓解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给它拔牙的原因。你不拔牙它肯定不好，拔了牙有概率能好。我想知道拔牙贵不贵呀？贵呀！多少钱啊？大概？正常价格都要几千块。刚从医院出来，看来全口拔牙是不可避免的了。失去了牙齿，也就意味着它失去了捕猎的能力，今后只能靠人工的投喂生活了。我知道帮这样一只生病的猫猫找领养真的是很难的事情，但是我还是想试一下，因为它的性格真的是太好了。在康复之前呢，它也会在我们家休养很长一段时间，也希望大家多多3连转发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视频，帮它找个家。伤口没事儿，他衣服穿个2天啊。是什么呀？欺负你了啊！这小指甲你没啥用的。哈搓搓肚子上的伤口恢复得很好，休养一段时间还要做更大的全口拔牙手术。后面我也会持续更新他的视频。新来的朋友，你的关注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，我是栀子。